大家好，我是中医全科主任医师曹桂琴。今天呢，我和大家共同探讨一下咳嗽、咳痰。冬季是气候寒冷、气候突变的季节，也是急性气管支气管炎的高发期。急性气管支气管炎呢，是一种常见多发性疾病，临床症状以咳嗽、咳痰为主。发病呢，无论任何年龄和性别，但是老年、幼儿及体弱的人呢，病情比较严重，常有急性上呼吸道感染、鼻炎、流感等病毒呢，或者是细菌向下迁咽所引起。儿童有扁桃体炎时呢，支气管炎容易反复发作。中医认为本病的病因外感主要是六淫之邪侵犯于肺，致肺的肃降功能失调所导致。内伤呢，主要是脏腑功能失调。你像内邪肝肺，它的病程短，起病急骤，常伴有恶寒、发热、鼻塞、流涕、全身酸痛、咽喉痛、喷嚏等外感表症。你像咳嗽发作频繁急剧，而且白天重夜里轻，咳声重有力，或者是咳声嘶哑，咳嗽重时可出现胸痛。痰白而稀薄者属于风寒症，痰黄而粘稠的属于热症，痰少而粘成丝儿或者是干咳无痰者为燥热症。本病为临床常见病、多发病，它的预后良好，大多能在短时间内获得痊愈。部分患者若是实质、物质反复发作，则预后比较差，往往病程缠绵、迁咽不愈，形成慢性咳嗽、气喘等症。你像咳嗽声重、气急、咽喉发痒、咳痰稀薄、色白为风寒袭肺，治法是疏风散寒、宣肺止咳。咳嗽频剧、气粗或者是咳声嘶哑、咽喉燥痛、咳痰不爽、痰粘稠、色黄的，而且伴有口干、口渴、头痛、身热的，为风热袭肺，治法应该是疏风清热、疏肺化痰。干咳、少痰、咳痰不爽，有时呛咳、咽喉痒痛、鼻唇干燥的为燥邪犯肺，治法应该是疏风清热、润肺止咳。咳嗽气出而且痰多、稠黄、烦热、口干的为痰热壅肺，治法是清热化痰、肃肺止咳。咳嗽声重浊、痰多色白，晨起比较严重，胸闷气短、纳少的为痰湿润肺，治宜健脾燥湿、化痰止咳。如果您怕忘记，可以收藏、转发、关注，谨防丢失。接下来我通过一个患者的病例给大家做一下病案分析，然后我会给大家讲一下治疗思路和原理，大家一定要认真的看到最后，不然的话这个视频您就白看了。我治疗过一位急性气管支气管炎的男性患者，53岁，病的初期因为出汗、外感寒邪，出现鼻塞、流涕、咳嗽、发热的症状，自服抗感冒药症状不见好转，继而出现咳嗽频繁，咳白色稀痰，喉中有痰鸣声，体温是38度5，去医院用药1周以后，像鼻塞、流涕、发热的症状改善了，但是咳嗽、咳痰不减，而且痰多、色黄而黏，不易咳出。咳时伴有胸痛、气出、口干、口渴，还有尿黄。他的舌质红、苔黄腻、脉沉缩，是风寒袭肺、入里化热、痰热运肺之症。我用清热化痰、肃肺止咳、生津止渴的方法给他调理了7天，他的症状就都消除了。急性气管支气管炎的患者一定要注意保暖，应卧床休息，因劳累可以使病情加重，并可引起并发症。
起居呢一定要有节，室内空气要新鲜，预防疾病的发生和发展。要多饮水，以补充体内丢失的水分，并且呢要戒烟限酒，饮食宜清淡，保持足够的热量，要保持心情舒畅，避免性情急躁、易怒、发火伤肝。要适当的运动，增加机体的免疫力。上述所讲的治疗思路都是因人而异的，具体的症状还要具体的分析。本期的内容就给大家分享到这儿。如果大家还有什么不明白的问题可以在下方评论区留言，或者是私信我。我们下期再见。